照照镜子，忍不住发出惊呼声。台南市长黄伟哲也爱睡，亲自体验美容仪器辅助导入满满保湿精华，这可不是普通的保养品，而是滴滴珍贵的芦萃精华液。第一次听到，对啊，觉得应该成分蛮天然。使用完之后，你不会觉得它很黏腻。绿芦笋变美容圣品，商机无限。在台南将军区栽种面积达45公顷，年产量1200公吨。产值高达新台币1亿4000万元。底部白皙、尖端嫩绿的绿芦笋，以往都拿来食用，现在创新开发多项附加产品，像是芦笋茶包、精华液和沐浴露，提升传统农产品竞争力，也更贴近民众日常。1亿差不多两千万左右，今年可能会达到1亿4000万左右的一个产值，明年会更多。农民也赢，他们的那个收入会增加，农会也赢，他们的通路打开，然后市府我相信也赢，因为我们把整个的农业经济又转导向另一个方向，消费者也赢，因为他用了好的产品。产官学合力研发，透过技术与设备提升芦笋的附加价值，创造绿金商机。华语新闻陈盈为黄佩涵台南报道。